各个版本的最佳工具宠4连帽小童。第3代的宝石版里有8个秘传招式，所以与之相对的也就会有2个工具宠了，其中一个就是连帽小童了。它能掌握除了居合斩和飞翔之外的所有的秘传招式，就连推石头这样的活也都能干。5热带龙，它是宝石版里另一个工具宠，除了水属性的秘传之外，可以学会所有的秘传招式，刚好和连帽小童互补。6大尾狸，虽然真钻版的秘传招式也是8个，但在这个版本中只有一个工具宠，那就是大尾狸。它除了飞行系的2个秘传招式无法掌握之外，其他的都能学会，而且还很好捕获，可以说是天生的工具宠了吧。